法藏菩萨所住是真实慧，住真实慧，行清净心。真实慧的行才是清净心。不是真实慧，哪来的清净心？故能远离一切虚妄，不会被一切虚妄所欺骗，不会被一切虚妄所干扰。而且怎么样呢？就影响这些虚妄，做出好榜样来，帮助他觉悟，帮助他回头。佛事门中不舍一人虚妄是怎么来的？迷失了自信有知识没有智慧。我们教学当中常常提示的，他们有博学，审问、深思、明辨，所以他多助巧见。似是而非的这些言论，也很能动人。但是他没有离开虚伪，是虚伪做了主宰。他在造罪业，他造罪业不是不知道，他也不是不知道因果，只是深沉的迷在现前名闻利养当中。他不能自拔，他知道净土，希望佛菩萨保佑他，他将来能生极乐世界，行吗？因果颠倒了哇！西方极乐世界种子有，那就像李老师讲的，他还得经无量劫轮回受苦到什么时候他才能得救呢？真实会做主，他就得救了。虚妄做主啊，他永久的在搞轮回，虚情假意。我们今天讲自私自利，名闻利养，无欲六尘，贪嗔痴慢，这些东西做主，他就不行了。念佛也不能往生。这从前李老师常讲，一万个念佛人，真正能往生的也只不过三五个吧，万分之三五啊。
什么原因？用虚妄心，不能够远离自私自利，名闻利养，五欲六尘，贪嗔痴慢，我常讲的，讲了几十年了，这16个字，你心里还有这些东西，它障碍你往生，它破坏你念佛功德。啊，虽然是古人讲的好啊，口念弥陀心散乱了，寒破喉咙也枉然。用这个话来解释，大家就明白了。啊，我们要往生极乐世界，这16个字决定要彻底放下。啊，自私自利放下。起心动念，确确实实是想着这个娑婆世界六道里面苦难的众生，别想自己啊，名闻利养丝毫都不沾染啊，生活随缘，随缘什么都好。恒顺众生，随喜功德。啊，五欲六尘的享受，适可而止，决定没有贪念的。啊，能吃得饱，穿得暖，有个小地方可以遮蔽风雨，足矣。前面这个三条能做到了，贪嗔痴慢呢就淡薄了，淡化了，虽不能断呢，啊，确实降温了，对于我们念佛求生净土就大有帮助啊。啊，不再造孽了。啊，对一切人都尊敬。啊，看一切人都是阿弥陀佛。好人是阿弥陀佛，坏人也是阿弥陀佛。帮助我的人是阿弥陀佛，破坏我的人还是阿弥陀佛。生平等心。成喜悦相，啊，把这种分别执着打掉啊！啊，我们在这个世间时间不长啊，何必要计较呢？啊，别人争我们让吗？成全他，也成全自己。成全自己的德行，成全他的欲望，好事啊，不是坏事啊！啊，你真正想通了，真正看明白了，自己得大自在。啊，虚妄能够远离，然后才能够执中得本。所以底下的经文，以真谛门，执中得本。你看，修善、积功累德，要以真谛啊，以虚妄不行呐。啊，先解释什么叫地，
地者，真实不虚之意。你看，跟虚妄恰恰相反。虚妄的反面就是真实。无量寿经讲三个真实，真实之际，那是真心；真实智慧，真实之利益，就是利益了。啊，这三种真实都是以真谛门才能成就。啊，以真实不虚，世间与出世间的道理决定不虚妄，这叫谛。所以谛也就是世俗人常讲的真理啊，这个道理决定不是虚妄的，这叫谛。